画面中可以看到市区整片雾蒙蒙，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和东北季风影响。今天一早，台东市区刮起强风，把卑南溪河床的细沙都吹进了台东市区，而停在户外的车辆也被一层细沙盖上。民众赶紧在门口洒水，避免风沙吹进家里。气象署观测到台东吹起9到11级的强阵风，悬浮微粒指数超标。由于山陀台风大雨冲毁了县府卑南溪河床的防风沙水覆盖工程，导致风沙随风飘散，连纵谷地区也受到影响。环保局表示，强风可能会持续2天，已经派出洗街车到街道上洒水，也加快赶工修复卑南溪河床水覆盖工程。带您听一段访问。预计呢，我们会在2周可以完成大部分的复原原本的水覆盖工程。而强风也传出灾情，博爱路上一棵大树被吹倒，占据了慢车道。东部外海的风浪也持续增强，绿岛一早也刮起强风，目前离岛客轮停航，渔民也无法出海作业。台东市和花东纵谷的扬尘指数持续升高，环保局也呼吁这地带的民众尽量避免外出。